好的，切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小沃，今天咱们继续来玩《无双大蛇2》终极版。来吧，咱们又开始了。之前是跟炼师和丁凤对话，又激活了一个战役啊，激活了一个小外传。那咱们现在还是要去打那个救姜维的那一战役吧。人物它是会改变的，所以这次加入了一个清正啊。友禅長江らの数、私たちの鮮やかな勝ち、これで脅威は強い。では参りましょう。那武器都我不用动啊，他这个玩意儿打辅助呗。希望这一仗打完能给他加上点像样的加步式。所以真正能救姜维的这仗，他就不会像上次那么坑了。一般上次那种他都是憋死你，一点儿不给你机会救，就是死了才开门那种。但是我瞅着德行好像战役又是一样的呀。那就是说那谁柴田就在前面呢。来吧。感觉应该跟他先顶他一顿。这多得劲儿啊！稍稍练一练这个加藤啊，加藤。确实弱啊！这个等级这个武器不行啊。像他这种必杀咱们还是挺常见的。我这回打这仗比上回得省事儿啊！开门！你这个改，你其实就应该把这个救人质的任务给取消，是不是？传令兵一定得干死我，发现。但是我干不死的话，他会叫来不少人儿。哎，看是谁啊？我看看。我都不开门，好耽误事儿，那我就不看了。我这一仗还算是比较争分夺秒那种。你知道这个风格，我估计，开门里边还是宁宁。传令兵最好下马打，把一票干死。你过来干啥？咋样？门口那些是应该来的吧，并不是说，传令兵出问题了才击啊，不是，应该是传令兵奏效才来的。那我就先救援吧。这次救援比上回好救。哎，不是，你不给开门是咋救啊？那你不开门，那我先干点杂活了啊。呀，星台有那个动兵了。这是一个传令啊，还挺尖利的嘛，往回跑。城里没出人，证明传令兵应该没起作用。这个你看啊，这就危险。但是现在门口是不是开了已经？不是，能救先救去吧，不然一会儿该败北了。
还没开啊？不对，那不开的话，我从上面绕其实也能绕啊。那救援我就更来不及了吗？而且好像有一个在跑。哎，我觉得我从这儿来好像拦不住了。我是比他快，但我离太远了。哎，这模式好像真跟改版之前不一样啊！完了，这个跑到地方了。哎，他正对着我跑了。这很傻啊，这个。我是得上里边把那个阿世那个事儿给激活了啊！发现阿世，好了，可以了。怎么俩人？那是谁啊？姜维。哎，不对，姜维是在这儿。哦，还真的跟不一样了。那你告诉我怎么救那边啊？还真得原道返回吗？なぜこのようなところに龍禅様こそお怪我はございませんか？私は大丈夫だ。不是，关键我现在不知道要干啥了。我怕董卓万一开门，我就进去忙活这事儿了吗？所以我得看胜利条件。哎，但这回有一个九吞童子没有逃走什么的啊。那外边我不管他了，我去办正事，嘎嘎全掏了，结束嘛。啊。快点吧，你都没开门，你开门。钟会在这儿。我不管他，我就在九吞童子门口等着啊。完了之后谁过来我就削他。啊，就这个战术。这还有一个坛子，坛子我就这么地。都过来，最好董卓过来。我不着急放宝，我这么狠，是吧？我打人那么狠，这时候放。大斧别着急，大斧等会儿来人再说。我的马自个跑着玩呢，又一个大斧啊！那最好我应该把董卓或者钟会啥的灭了。这多好啊！这个再升一级啊！升级我下去打钟会去。不对，董卓撤退那个门就开了。快！啊，他说这个焦也要跑了。我的斧子呢？我这剩一把斧子这儿了。很好。no！ 哎，这个很爽了，你知道咋回事吗？哎呀，这还没放完呢，你这是。别整了，耽误事了。哎，是结束了吗？什么焦什么钟会都不用了。之前灵音登场的时候也出现这种，就是剧情还得重看一遍，真的好磨叽。那跳吧。这姜维搞得好神秘啊！之前一仗他还自己消失了，啊，这一仗他跟阿世出现在一起，也不是我想象的那个位置。
但至少还是把它加回了，所以游戏要求也不那么严格啊。終わったのだな。兽牙，哎，他这武器也拿到新的了，全都没完成，是因为那门没开的事儿。哎呀，全失败了。仨人对话，这还不来一个战役出来？你看有吧？这有仨人啊？问一下。ですよね。あの時。嚯，又一场战役。